下面要教一个非常简单，可是考试很爱考的东西，叫做电流的测量。我们电流的测量使用的仪器叫做安培器。这个照片上写的是 NMA 的，是什么东西？陶安培器。但是意思都是一样，就是我们是用来测量电流的。我们用安培器来测量电流，我们用安培器来测量电流。然后呢？然后我们要如何的去测量呢？好，安培器的使用步骤，第一步归零，所有仪器的使用第一步都是什么？归零。所有的螺丝拿螺赖把它转一转，转到指到零的地方要归零。有的下面还有一个镜子，让你去确定你有对准，让你有确定你有对准，你有归零。所以任何仪器的使用第一步骤就是归零的第一件事情，先归零。第二件事情，把它正确的连接。正确接好，正确接好有两个意思。第一个，它要串联；第一个，它要串联。第二个呢，它要正极接正极，负极接负极，正接正，负接负。我讲过，国中基本上都是正接正，负接负。所以你看到这个图上面，正的接红色，因为这个仪器上啊，有的是一黑三红，有的是一红三黑，红色代表正，黑色代表负。黑的表负，所以呢，正的去接正，黑黑的负极的接负，所以正接正，负接负。所以第二个是正确的接起来。什么叫做正确的接起来？两句话，第一句它要什么连？串联。第二句要正接正，负接负。考试题目都还有一个辐射剂，有人只考安培器，或可能有人考两个摆在一起考你，就画个图，问你谁先是对的。那就是该串联要串联，该避免要避免，同时正要接正，负要接负，啊，叫正确接法。第二个，正确连接。第三个，从最大档位开始。从最大档位开始，什么叫做从最大档位开始？这上面有三个红，红色分别是5500跟50毫安培，然后呢，所以你要先接5000的。要先从5000的接起，发现指针偏转太小，看不太，就是往下降，降到500，还是太小，降到50，就让那个指针偏转会最大，又不会超过为止。指针偏转最大又不超过为止，所以要做从最大档位开始。这个在大陆上叫做最大量程，我们台湾没有这样教。台湾没有教，最多量多少叫最大量程。大陆有教这个事情，台湾没有教。人就从最大档位开始量，然后一直往下降，降到指针偏转最大又不超过为止。然后就看你，如果你读的是，你接的是5000的，你就要看上面那个5000那一排的，啊，它上面有三排数字，对不对？你接5000就要看5000那一排，你接500就看500那一排，你接50就看50。的那一排，看50的那一排，就是这样来做，就是我的测量的方式，这就是我们安培器的使用。等一下要教伏特剂的使用，原则上跟安培器完全一样，只有一个地方不一样。那你到时候要注意它哪里的做法不一样，其他都一样。电流就是单位时间之内通过一个截面的电量。我们的电流从发电厂跑出来，不是一个电子从发电厂出来周游列国再回到你家，它是一个推一个出来，推一个推一个推一个，就塞满的都是电子，撞一个嘣嘣嘣嘣的撞出来的，是一个推一个的。所以对一个截面来讲，你进来一个就会怎样，出去一个，进一个就出一个，这个电量都是一样的。所以你走在同一条路上，你们电流都会怎样？都会一样，都会一样。所以这同一个截，在一条路上的每一个截面进出的电子的数目都一样，也就是它的电流通通都会一样。所以我就要串联，我跟你放在同一条路上，我们的电流就会一样。所以我量出来你是三安培，表示你是三安培。如果你有两安培，那我也会是两安培，因为我们电流都会一样，啊，所以接在同样的电路上，它才会有相同的电流。
那为什么要正接正负接负？因为未来会告诉你，它从高电位流到低电位，你流的方向要一样，流的方向不一样呢，指针就到哪，到哪。如果它指针放中间的，减流器放中间的，到达还没关系。像正常的放在旁边的，到达通就过去当就歪掉，就撞坏，就再见了。太大也一样，就 over 超过砰也是这样就打坏，所以 over 会打坏，反转也会打坏，所以要你正接正负接负，才能够正确表达出它的电流的方向，才能够正确连接。啊，我刚讲过有减流器，它是放在中间的，它最主要的目的是看有没有电流，所以放在中间，啊，向左走，向右走。那以后会讲，它会偏向什么方向？偏向什么方向？啊，偏向什么方向？啊，所以它没有所谓正跟负。但是呢，就请你记着，就算是如果你知道正跟负，就应该是要正要接正，负要接负，负要接负。好，那刚刚讲过不同档次。不同档次，讲过要先取最大，然后依次向下，然后呢指针偏转最大又不会超过。如果你 over 就指针打坏的意思，反转会打坏 ，over 也会打坏，仪器就坏掉。谁告诉你说要从最大档位开始，依次往下降到指针偏转最大又不超过为止 ？OK， 这边有个小小的电流机的使用影片。这里是一红三黑的，红色代表正，黑色代表负。哪里有红的？电池，然后就电池盒装电池啊，那个灯泡它会亮，表示有电了。然后鳄鱼夹让它导线。还有正端跟负端，还有指针，红色是正，黑色是负。我告诉你说，这样子接以后会降上，不会这样接，这样 open over 会电会太大，所以要放个电。好，正要接正，负要接负，然后从最大档位开始。好，发现哎，好小好小哦，500毫安还不到，100，还不到0.5，再往下降到500毫安，哦，200多，250多，250多就不适合降到50毫安了，所以我们在这里，啊，这里读数了。认识它的上面的部位的名称什么东西，然后告诉你不可以要直接接，它用 over 会坏掉，太大要有个电阻，然后告诉你要串联接好，然后要从最大档位开始，正要接正，负要接负，然后呢依次降到指针变成最大又不会超过为止，然后最后读数记下来。这就是它的使用的方法跟步骤，就是我前面跟你教过的。我刚刚跟你说过了，安培剂的使用，测量电流用安培剂，安培的使用非常简单，但是很爱考。你跟我记好它如何操作使用的 ，OK。